方发现有价值的线索很少。现场呢，只留下一个，就是排扣，排扣帽，还不是排扣，排扣帽，排扣帽呢有一个标记就是刘 L。然后呢，其他的东西我们就什么也没有发现，碎片都没有。现场遗留的这点线索，让警方连肇事车辆的车型都确定不了。调取监控吧，不巧的是，恰巧当天事发现场附近的监控视频出现了故障，啥也没拍下来。民警扩大范围，把事故现场前后路段的监控都进行了调取。我们对每台车都进行了比对，可是每台车都完好无损，没有嫌疑，只有这一辆，面包车，它是，在第二个卡口失踪了。很快，警方找到了这辆面包车。我看见两位的事儿，那时候我的小外过去，也是我车到事儿，连个黄绳都没有，你说这玩意儿是哪整？哪个刚才到的事儿啊？就你大主事吗？死人了，不死人，那怎能？明儿你都听说了，叫我啊？明儿你都听说了，那还怎么弄？通过核实，发现车辆没有破损，好不容易找到的一点线索又断了，警方只能继续扩大搜索范围。一个修理部，一个个人家的一个监控，他们监控隐隐约约的看到这个现场。但是黑白的一个视频，别的东西啥看不着。监控视频里只见两个人腾空而起，随后又落在了地面上，紧接着一辆深色的轿车出现在了画面里。在发生事故后，轿车停了几秒钟，随后离开了现场。不对呀，之前我们警方不是对案发现场前后路段的监控视频都进行了排查吗？为什么没有查到这辆车呢？原来这辆车没有一直走主路，而是走了一段小岔路，而后才上的主干道，刚好逃过了监控卡口的拍摄。